这么看着我干嘛？我又不会突然跑了。我以为叶希雾为了萧凛要杀我，所以才会有后面发生的一切。张嘴。你要杀我，却害死了萧凛。叶希雾从此恨我入骨，以至于我们走到了今日。你胡说，不是我，明明是你，是你和叶希雾害死了萧凛。叶冰城，萧凛生前曾托付我保全你性命，你说如今我该如何做？我本就不喜欢这个世界，可是叶希雾他爱这个世界，哪怕是寡妇幼童、流民百姓，他都想给予爱，所以我也想像他那样试着去爱这个世界。可如今叶希雾死了，顾的心也死了，我想恨这一切，可叶希雾他会不高兴的。叶冰城，你既然喜欢粥，姑就让你喝个够。是。谭太监，谭太监，你醒了，你别在这儿睡，会着凉的。骨自有分寸。你有什么分寸？脾气奏章来就没个完，就算你想学人家做个勤政爱民的好君王，也不能糟蹋了自己的身体。你这么看着我干嘛？我又不会突然跑了。叶希雾，你来姑身边究竟想要做什么？对啊，我本该走了。叶希雾，
叶希翁，叶希翁，叶希翁。